有种在五星级饭店吃沙县的感觉。我是伯杰，是 VGOT 歌手，也是走起来了，居然请西伯纳上节目。好了，开玩笑了，今天这视频我们一起来看看西伯纳在歌手节目中表演的歌曲，同时也是他们的经典代表作《江湖流》。而这次他们的演唱只有三个人，缺少盖的情况下，这首《江湖流》会怎么样呢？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《江湖流》西伯纳。得得得，我想说，说唱歌手也是歌手。接下来我请在座的各位跟我站起来，感受这个说唱的舞台好吗？我们是沉浸于三湘，在四海中闯荡，要扬名于五湖，以下放上以 flow 带枪，整个江湖都任我闯。改编曲的，我上唱着什么都带不走，你我循环在道中流。我的生命像一首歌，反正什么都带不走，那就跟着那向导走。哗啦啦啦，从南到北有不同口味的消息，从南到北到一处我们的交集，等到各路好汉到中原聚集，给这江湖好看天龙八部续集。不管无病呻吟，也不爱满目狰狞，大家都起来才真心摆下阵名。真的爱跟拿着麦的 MC 默默耕耘，所以我真不在乎你们到底谁的配音。这歌词改的，敬你一杯白茶水，说整个江湖是我的。从来没有学会放弃，听你唱戏，那些焦急和消极在 flow 中忘记。看看月路书院牌匾，在提醒着你，为主有才，我为天下才对你们客气。敢投你的心，光在笼罩着你，在遥远的东方，这非常合理。可湘江的水流快涌向这里，只要河流合并，我们天人合一。黄金也买不走我的义气。我觉得他编曲没那味儿，你知道吗？有点太震惊了。我的 flow 在牙枪口音拒绝你的否定，从来都不爱走，面对我的 homie 熟悉。哦，这个词改的，没眼看。不能再出什么差错，转眼又一年花落。不过他们发挥是稳的，现场是稳的，这是直播。妈妈说事情只总有一天会发光，想要成为传奇是命运，也是从你这一步步爬起。你合格的 MC 不会忘记来自哪里，这个江湖都任我闯，我的生命像一首歌，一首什么都带不走，因为循环在道中流。这个江湖都任我闯，我的生命像一首歌，我的江湖里面什么都带不走，那就跟着那向江走。哗啦啦啦，后期的大家全场从此扬名立万，是否黑白青红，环境能否荡气立断，混迹在湘江一带，从小以此为荣，江湖中志成一派，在不管红黄玫红。稳那几乎不危险的四季而动，通宵达旦，要撑出一口像雷打不动才能划算，都想从中受益，但也难免受尽，都数不尽的兄弟还在这前赴后继。正当我跌起个跟头，我也重新来过，英雄不会被雨哥现场很稳很稳，为爱过又错过的姑娘点个赞，教会儿女的多情和不弃，切莫急功近利，小心前功尽弃，做你想做的自己，可不能全凭运气。要转过我的树叶，去告别那些负面，一起奋斗的岁月是为你添的热血色。我觉得他编曲真的太不对味，你知道吗？有种在五星级饭店吃沙县的感觉。哗啦啦啦，所以直接删掉了改过那一段是吧？
Yeah， 大家觉得西伯纳这首江湖流发挥的怎么样？首先我觉得他这个现场是以直播的形式，然后又是全开麦，西伯纳的演唱能有这么稳的发挥，我觉得是不错的。至少我看过说唱 Live House 现场人都知道，能做到他们这种程度的稳，确实并非一件非常容易的事。那么我觉得这首歌的问题是出在于他整首歌的编曲上，虽然他这个编曲有保留让人 DNA 动起来的那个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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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开头旋律，但后续他弦乐、电吉他等等元素的加入，完完全全磨灭掉了整首歌原曲那种江湖气息。特别他最后那个 hook 还加入了合唱团的声音 ，What the fuck man， 直接把江湖儿女的气息扫干净，剩下的只是西装打领带。然后整个编曲的那个 key 真的是蛮高的，以至于他们三个大佬出在唱的时候完全唱不上去。哎，可能他这个编曲是想迎合歌手整个高级的舞台，但我觉得你把一些弦乐乐团、电吉他手什么的换成了一些国风弦乐队，最起码他能有国风味，在味道上至少能够接近原曲那种武侠气息吧。反正总的来说，我觉得这个舞台是败在了编曲。然后我去查了一下编曲是谁哦 ，Carl Vogels， 是一个老外。那可能这位老外在改编的时候，他是喜欢上了原曲的嘚嘚嘚嘚嘚嘚嘚，然后保留了他，但他没有听懂原曲的歌词表达的内核，所以才会改编成这样吧。我只能说，哎，第 N 次感叹，老道你快点复出吧。那么你觉得西伯纳在歌手演唱的这首江湖流怎么样？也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。这里是 VGOT， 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拜拜。